金色。Oh my god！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哪一个？我是娜娜。Welcome to our channel。今天是我们加入 YouTube 的第一个影片。稍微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 channel， 主要是开箱我们喜欢的玩具或者是一些有趣的事情跟大家一起分享。希望这个频道可以给我们多一个借口买更多的玩具。好了，话不多说，我们准备开箱咯！耶！今天我们要开箱的是Tokidoki Holiday Edition， 也就是他们的 Christmas Unicorn so called Limited Edition 啦。OK， 而且这个我们之前很早就买了，忍住很久了，忍了很久，为了拍今天的影片，然后就圣诞节，所以跟大家一起分享。然后Unicorn 这个系列是来自 Tokidoki 的，然后 Tokidoki 这个是一个其实是美国对吗？对，美国公司，然后他们还有很多系列，很多合作，比如说他们也有大黄哥、Hello Kitty、Bear Brick， 然后他们不只是有卖玩具，他们还有卖衣服、拖鞋、等等的产品，还有包包啊、行李箱啊都有。对，有兴趣的朋友们可以自己上网去查。然后今天我们来开的就是它的这个 Unicorn Series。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 OK， 所以一盒里面呢有12个，应该是有12个。对，12个玩具。然后这个是新的包装，以前他们刚刚出的时候会有24个，所以如果比如说你想收集到完，你一次购买一整盒的话，里面有24只。当然会有很多的重复，可是最重要在他们的这个 Unicorn 的系列是，其实你看到这2只吗？他们叫做 Chaser， 就是说很难才可以拿到的。我们来看今天我有没有够 lucky 吧？看圣诞老人有没有在我们的家陪我们一起开箱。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盒子也是很漂亮哦。你看它的这个 box，OK， 然后这个是它的背。后面，等它的前面 ，OK，so let's go， 我们现在开箱咯 ，OK， 煎吧，哇，我很紧张嘞，我是很紧张嘞，忍了很久，了哩 ，OK，let's see， 各位观众，哇，你看它的 box 都很美，有没有？ OK， 这个可以折，这可以折的嘞，可以开出来，就这样哦。OK， 这样，他们在那个店面卖的都是这样子开，然后给人家选。哇，有没到咯 ？OK， 好，所以，等，你最喜欢开到的是哪一只？哇。我们现实一点，我要这只 Angelica， 还有这只是我最喜欢的，这只我觉得有点丑啦，我不是很喜欢。可是我最喜欢的其实是这只，因为它像 Gingerbread Man。OK， 然后还这个也是 not bad， 这个也是 not bad。好，最好是给我中这2个啦，我应该是很黑，应该是可以的啦。OK，so 我来开第一个，我忍久了。OK， 看一下它的盒子，他们的旁边每一个盒子都会跟你说这个系列。到底有可以开到哪一个？我们现在开了 ，OK， 所以要从这边开。第一个，我开到有一点粗鲁，没有办法。这样才爽嘛。嘿，感觉一下，哇，不懂是什么嘞。OK， 好了，来啊，准备好了没有？大家准备啊！我不敢看帮我看一下哪个宝。可以看。红色的，金色。Oh my god！ 不是啦，这是好厉害。不是，是嘞，不是啊。不是嘞 ，sorry 啊。不好意思，我还以为看到金色。你弄到我紧张嘞。OK， 来，我们先看一下。它的这些细节哦，其实它的颜色，是真的是蛮好看的。品质也是很好，它的品质是不错的。你看它的颜色不是那种
很容易掉色的啦。它也是蛮重的，其实它就是不是那种有分量的。对 ，OK， 好，第一只没有中，来，我们开第二只吧。我先放这里啊，等一下我们再看。给我选。到我，选这个。OK 了，你开了。你开。OK。我选你开。所以你觉得你会中哪一个？答案是，通常我的运气是不错的，不是中 Chaser 就是中我要的。OK， 来，我帮你开。我们来看，你没有中，你不要讲我呆赛。OK， 一样的东西啊，我很紧张了 ，OK 啦，我们放一边先啦 ，OK， 来吧 ，OK， 我们开啊。各位观众，哦，喂，我看到了，菜鸟咯，菜鸟，红色尖尖的，有机会，菜鸟哇，我知道了，这只那个叫做 Peppermint Sticks， 有点怪它的名字 ，OK 吧，不要紧，你看，哇，很美耶，这个也是美，粉红色的，有没有看到？像 ice cream， 很girly这样子，很少女啊，很少女。你看还有这个它的 Doki Doki 的 logo， 然后看一下它的下面，它的脚的下面啦 ，OK， 好，来下一个。OK， 我选，你不要选啊，你都一定是你带赛的。来啦，来，很像赌博这样嘞，很紧张嘞。可以来。其实买这个的时候，我们的心态是每一样有一个，除了 Chaser 就很好了。对咯，最好是不要重复啊。OK， 好，我们现在开这个，来吧。哦，你讲了，我看到了。OK， 我知道了。你 OK， 我们朋友们，我知道是什么了。这只 Andromeda， 哇！你会不会练的？对啦 ，Andromeda 吧。对。呢？哇，这个透明的。它有点透明。这个美，这个球。这个球。哇！有没有看到它的颜色？看到吗？还有它的尾巴也是金色的嘞。哦，这个好像太空哎。流星，圣诞的流星。这也不错。好，下一个，快点。OK， 到现在还没有重复啦哈。我们来看会不会？OK， 这个。你开啊？我开。Q 哦。你的手气太烂了。看你有没有这样 lucky 咯。我真的看不下去啊。我们来看咯。没有这样。哦，青色的。我知道了啦呀，我知道了啦。哎呀，吧不错嘞。哇，这个很美。不错，我们还没有中到任何的重复的这个。对。Unicorn。哇 ，Evergreen。这个不错，你可以看一下。这个美，圣诞树来的。OK， 等下它的旁边大概是这样，还有它的背后。好，来 next， 到我啊，我开这个。哇，今天的手气真的不错嘞，还没有中到重复的。不要讲。不要讲，等一下中啦。OK， 我们开这个。哇，这个有机会。你看，我都跟你讲了。喂，你看还没有重复嘞。这是我喜欢的那只。其实 Ginger， 对，它很像 Gingerbread Man。这个美。不是很喜欢这个。我很喜欢，因为它这边你看到吗？它有一个 Gingerbread Man。对。这样看得到吗？看得到吗？对。哇，它的前面，很 cute。它这里有点像那个 whipped cream。对 ，whipped cream。这样子。好。那个 sprinkles。哇，真的很幸运哎。好了，不错咯，有可能是第一集吧。全部都还没有开到重复的。OK，next。哇，这个我紧张到了，看开了。2、4、5，我们有5只了。5只。对，我们有12个。1、2、3、4。对，还有这个。还有这个5只。OK， 来。进。哦，喂。切。这个是我喜欢的，超美的 ！Oh my god！ 你们看 ，Oh my god， 这个超美咯！游泳圈还是光环？光环啦！你看，哇，这个很美，这个真的，大家。他的衣服。少女应该都喜欢。对，有没有看他的下面
她穿裙啊，走光哇，这个超美的哇！如果你是女生，你是很像我这样有点少女心的话，你应该会很喜欢这只哦。看哇，这个超美。OK， 来下一个 ，Move on。你要开吗？我要开一个啦。我跟你讲这个，我有一种感觉。等一下，我们这样当初我们买单盒的时候看重量，因为这个 Chaser 它是有圣诞老人的，所以它应该道理来讲应该比较重。哇，惨了，哇，好像全部都很轻，可是这个是最重的。可以看，你开。OK， 来我开。紧张嘞。各位，哎呦。你好像撕破他的衣服这样嘞。哇！撕破衣服，我好像有机会嘞。哇！你不要去摸嘞，拿出来，直接拿出来了。各位观众，噔。妈的！干OK， 这个不要看了，一样的啦。好，来下一个。哎呀你，我来啦。哇，是，会不会买一整盒？不要了，不要，还没有中到完。不要讲嘞，哇，我很 stress 嘞。OK， 来，哇，开。还记得那时候我们在店，一直买，不要走。最后还是开到一样的。你看中了咯，哇！幸好没有重复。你看他都跟你讲你的手气不好。Snowflake。哦，你看这里面透明，还有一个哦，它还有一个雪人 Snowman。哇，雪人在里面。来，好，没有重复。哇，剩下4个。等一下，我们有全部的普通的吗？差一个 Noel。差一个哦，对，差一个 Noel。这个咯，就是这个了啦。好，至少给我们送普通的。就这个啦，好，一样的，不要看了哈，一样。我们到现在为止重复了两个不一样的。可是很普通啦，已经算很幸运了啦。讲真的，来，好，我们需要红色的就可以了。来，给我红色啦，红色。哦妈的，哇，中了！好黑啊！哇，这个不错，这个很美，这个 Noel，就是差这一只。哇，你看它有圣诞的这个圣诞帽啦，你看它的这个超美的，它的金很美耶。哇，这个真的很美。这个很有圣诞的。这个很像，这是一个礼物了。他们的设计的概念应该是一个礼物，一个 present。OK。好，最后2个啊。这样其实我们算是不错了。对，全部都有一个。不错。OK， 这样最后2个，我开一个，他开一个。好，我们让奶哥也开一个，看他有没有运气，一点手气哈。好，来吧，各位观众。哇 ，OK 啊。我不敢看嘞。等一下，不要开先。OK， 我在忍，我没有开。我们看那个Chaser是什么颜色的？没有颜色的嘞。哦，有啊。有。青色跟brown 褐色吧，褐色。朱古力色。对。好，我们来看。好。OK， 我们看它的脚先啦。对，我们看它的脚先。青色还是褐色？哇，很像有青嘞。有青吗？什么颜色？没有了 ，sorry。哪里像青色？又是重复的这只。好，剩最后一个，我们来给哪个这个荣幸去开？一定是我了。命中注定，我爱你。快点开吧。念咒语先。Home money home。Please 啦，中一个啦 ，Please， 我不要再去花钱买了。Please。OK， 我们看是什么颜色。看它的脚，我摸到脚。哎呀，垃圾。看来我们今天 OK 啦 ，actually 讲真的也是算不错的啦。我们没有说中很多那个至少我们有全部那些普通应该有的，全部都有。对，买整盒如果没有的话，真的是
哇，冤枉啊！如果说你这种3-4个重复是会发生的哦，朋友们，我有中过了。因为这个系列它其实有2、4、6、8、10个款式，然后有些系列它只有可能8个款式，或者是少过，所以如果对，如果你买一整盒的话，12个一定会拿到重复的，所以其实买一整盒的那个概念只是说看有没有机会，抽到他们的这些 chaser。好。欢乐的时间总是过得特别快，是时候说拜拜。喜欢我们的朋友们，请帮忙按 like 和订阅我们哦，在下面 like and subscribe。然后之后想看我们开箱什么玩具，请在下面留言，让我们参考。